要赚就喊我，啊，若无赚吼，你卖喊我紧，啊，你就尽量甲提做生意，安尼有好无？嗯，这厝边会教你，真正啊，明明别无代志提迄笔钱要互伊去做生意嘛，对无？安尼欢喜无？哦，迄两老听到这个钱足欢喜的，感恩哦，感谢哦，感谢哦，感谢哦。这个故事就甲张小姐都将讲的差不多了，哦，啊，你好啊。哦，两老遐钱摕来，就一直烦恼啊！啊，咱要来做啥生意？哦，啊，要来创啥？啊，即摆暗时，嗯，囥到遮嘛，惊人偷摕，因为厝三空四人躺，对吧？那厝是带着安尼日来月亮好，雨来天通过的厝啊，对吧？哦，嗨啊，你要囥到遮嘛，囥无咯，嘛惊人偷摕；要囥到遐嘛，惊人偷摕。你看安尼，安尼来无？哎呀，真是无多出来唱歌。哈、哦，迄王贵就甲伊某讲：“你甲看，我叫伊卖唱歌就卖唱歌。”啊，迄个啊，做王贵，伊某则甲问讲：“你是安怎叫人卖唱的？”讲无啊，我都摕一笔钱给伊了，伊就袂唱歌，就这么简单啊、哦！啊，到尾啊，两阿母吼，一个安尼欢乐几啊天，慢慢，归去都摕来喊人，也是咱过较早的生活较单纯，所以也是遐钱佫喊伊。哦，提讲啊，感谢感谢哦，我即马无欠用，我是啊过我过去的生活，所以人生吼、哦，愈简单，愈接近本来，你好如何过日？啊，你后来愈济，负担愈重，安尼恁相信无？啊、哦，所以唔得讲咧，咱修道好好把握我们本来清净的那一点，那安尼咧，你就接近佛祖，是不是？哦，啊！我拄则讲，咱今日来遮，就是比做皇帝、比三公、比好家人、比有钱人，搁较好，对不？哦，所以咱今日的真正，哦，要享受这一点，越少越简单，越好过日子。真的哦，不要太复杂，人生就是这么简单。哦，啊，今日的好学啊，感谢天文师德，啊、哦，领导电视的栽培。我咱教务的这个安排，好好学咧，有这个机会起来教咱家咧，大家安尼啊做参考哈、哦，不是说什么讲什么了哈、哦，是做参考而已。哦，啊，有利的咱就个采用，啊，无利的咱就个放互水流，安尼就好啊。哦，啊，最后咧，啊，恭祝老祖师师尊师母永远庇佑咱大家身心灵健康、平安、快乐、幸福。感谢，感谢，谢谢。谢谢丁老师助臂，向丁老师一个鞠躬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